是品杰第一次去参加比赛的记录，所以品杰准备出发咯，我们说嗨，我们准备出发，说 Let's go。 OK， 我们准备出发了，再见。我们现在要准备报道了，品杰要准备去参加比赛了。品杰，下一位。第5位，12:30开始。好的，我帮他写。他自己签名吗？他不，其他不会写。好，这边帮我签个名号。他到时候加号的时候记得是5号。OK， 好。跟他的证件。OK， 好，好，走走走。你去后面，你去那边坐着。走走，等一下，等一下叫你号码。他叫号几号？他12:30才开始叫。是在参加，不在得奖。那换你了。来，五号。来，钱钱，你卡片要给他看哦。好，妹妹，卡片借我看一下。给德德看。德德给我。对啊，好，对啊，这边去投钱，去投钱，六号，好，好，在旁边这边，你借我看一下，你啥时候来呢？全部都要看，全部都要看。哎，再投一次品杰。好，都可以，这边。好，谢谢哦。18万。大卡片，
要拜拜了。别按，别按，给他拍照，别跟，看这边，看这边。